实验室一大早收到一个破旧的冰箱，冰箱中还散发着一股难闻的恶臭。撬棍打开的一瞬间，只见冰箱中竟蜷缩着一具尸体，像是一只被啃食殆尽的烤全羊。初步判断死者是一名20岁左右的女性。从腐烂的程度来看，死者在冰箱中待了最少有1年的时间。没过多久，警方通过牙医记录很快确定了被害者名叫小乔，于11个月前失踪。在他失踪后，他的父母就收到了100万美刀的勒索，之后曾与绑匪进行过几次谈判，但最后却突然音讯全无。疑似警方猜测可能是绑匪杀害了他。布斯本想继续商讨案情，小谷却一反常态的急忙返回家中。原来家中还有正在等他的大学导师，毕业之后两人一直保持着肉体联系。一番成长之后，导师便向小谷询问起了案件的进展。小谷告诉他，死者的手腕上有压裂的痕迹，猜测被害者生前可能遭受过捆绑，由于奋力的挣扎，所以才导致的骨头破碎。紧接着两人又是一顿翻云覆雨。第二天一大早，小谷将导师也一起带到了实验室。X 光片显示，被害者的骨头密度极低，副甲状腺荷尔蒙含量也很低，这说明死者生前患有甲状腺亢进的症状。这种症状通常会导致肌肉萎缩、骨头脆弱。同时，金毛在死者的肝脏上还检测出了2氢吗啡酮的残留，也就是俗称的海洛因，在医院里通常用于缓解疼痛。根据死者的身高体重比例来看，这些海洛因的浓度足以导致被害者死亡。为了获得更多的线索，布斯与小谷找到了小乔的父母。从父母口中得知，小乔在高中时期就非常叛逆，并且还吸毒成瘾，期间曾多次送他去戒毒中心治疗，但直至他失踪都没有戒毒成功。对于那些毒品的来源，父母告诉探员，小乔有一位名叫露娜的好友在医院做医师，猜测那些海洛因多半是他提供的。得到这一线索，探员马上便赶来了露娜的家中。面对警方的指控，露娜矢口否认。就在这时，布斯注意到了小乔家中那个崭新的冰箱，很明显这个冰箱刚刚新换不久。随即布斯便将冰箱向后推去，地板上依旧残留着旧冰箱的使用痕迹。经过比对发现，旧冰箱的使用痕迹与装小乔尸体的冰箱尺寸完全吻合，由此也确定了露娜就是真正的杀人凶手。接着警方又对露娜的家中进行了仔细的搜查，惊奇的发现露娜竟是一个极其变态的虐待狂，房间里各种道具应有尽有，不难看出她应该非常享受这种恋爱过程。这是一个粉色的手铐道具引起了布斯的注意，猜测这个手铐很可能就是造成死者骨裂的凶器。与小乔手腕上的伤痕对比后，也验证了这一猜测。探员推测露娜应该是故意接触像小乔这样比较叛逆但家中又比较富裕的女孩，待两人熟悉之后，将其带回家中绑架，然后再向其父母打电话索要赎金。在这期间，为了防止对方大声喊叫，通常会对被害者注射海洛因，达到麻醉对方的效果，但由于多次的谈判没有达到他预想的效果，最后导致了小乔因为药物过量而亡。因为害怕事情败露，他又将小乔的尸体藏在了冰箱之中。尽管如此，露娜依然还是不承认自己的罪行，并辩解称是小乔自愿参加的游戏。最后由于没有足够的证据，警方只得将他释放。回到实验室这边，实习生在左右两侧的平衡骨上发现了不同程度的伤口，与骨头摩擦产生的磨损现象完全吻合，这说明死者的双腿生前曾被绑在了一起。可正常情况下，在打入能量时，双腿应该是劈开才对，如果是绑在一起，显然很难完成。可死者的右肱骨和回肠都有发炎的迹象，这说明死者生前曾长时间保持卧躺的姿势，唯一的解释就是他的身体遭到了束缚。从发炎的程度来看，死者生前被束缚的时间最少在3周以上，这么长的时间一定会导致发炎的范围扩散，因此疼痛感也会随之增加。所以凶手当时给小乔注射海洛因的目的，并不是为了防止他大声喊叫，而是为了缓解他的疼痛。可随着药量的不断增加，最后导致了被害者因药物过量而亡。可这一切都只是警方的猜测，并没有直接的证据能为露娜定罪，所以目前要做的就是整合所有的证据，交由联邦检察署由法官做最后的判决。但在美利国有一项陪审团的制度，为了维护判决的公平，陪审团的成员均来自于社会的各行各业，只有陪审团的成员一致认为被告有罪，法官才能为此做最后的判决。所以辩护人要做的就是说服陪审团的成员站在自己这边。可在这时，布斯却收到了一个坏消息，与小谷同床共枕的导师竟做了露娜的辩护律师。更重要的是，他还掌握案件的所有线索。突如其来的变故让小谷一时也是很难接受，上了法庭更是心不在焉。辩护的过程中讲述的都是一些医学的专业术语，把台下的陪审团成员听的也是一脸的懵逼，每个人都是一副无精打采的样子。而那位突然反水的导师自然也是知道小谷的脾气，上台后满脸的微笑，用了几句简单明了的话便推翻了小谷的猜测。
还声称小谷用自己所学的知识欺骗大家的眼睛。作为小谷的人生导师，能教出这样的学生，让他感到羞愧。这番言论一出，台下的陪审团成员也自然全部倾向了他这边。法官见此情形，也宣布了重新开庭。而让小谷迟迟想不通的是，昔日的恋人为什么会突然变成了仇人？实验室的负责人黑哥很快告诉了小谷答案。原来在2年前，导师与小谷同时提交了自己的简历。尽管导师的学历要远远高于小谷，但当年黑哥却选择了小谷，因为他发现小谷不仅富有理性，而且更加真诚善良，而导师的性格恰恰与小谷相反。此次的案件已经说明他的人品有很大的问题。黑哥的一番话让小谷瞬间恍然大悟。小谷认为这种因为个人因素颠倒黑白的人根本不是自己的对手，于是他胸有成竹地准备了2次开庭。可多年的性格一时也让他很难做出改变，辩护的过程中依然还是讲着一堆专业术语，但布斯早就猜到他会这样，于是便委托律师在开庭前先对小谷的身世进行爆料。原来小谷在10几岁时就父母双双失踪，没有人能体会到他内心的孤独与不安，很少与人诉说自己的遭遇，这也导致了他平常都是一脸严肃的表情，所以他说的那些专业术语其实也是一种自我保护的方式。律师一番辩解之后，小谷也自觉地放下了戒备，并用大白话向众人讲着证据，描述着小乔生前的痛苦遭遇。台下的陪审团也因此被打动，最终以压倒性的优势取得了胜诉，而露娜也因此得到了法律的制裁。故事中，露娜为了逃避法律的制裁，想尽各种办法，她的行为或许还能让人理解，最不能让人容忍的应该更是小谷的导师，为了证明自己的能力，不惜颠倒黑白。而这种人或许才是最让人觉得恶心的。至此案件告破。